后续的刘义成董事长跟张家生董事长在良好的基础之上继续努力，所以现在我们不只是悠游卡，我们常讲一卡在手，悠游台北道一卡在手，悠游全台。未来我们的目标是一卡在手，悠游环游。现在我们已经朝着方向在努力，不止台北跟新竹市、台东县，还有金门，我们悠游卡之间有一个合作互用，甚至敬老爱心卡，还有他们的各项的活动，就是规费都是用悠游卡来使用，甚至我们也跟新加坡、跟香港也做合作。以后短期未来，悠游卡你到了香港、到了新加坡也可以做小额消费，甚至搭乘他们的交通工具。这是我们透过大家努力达到的一个成果。所以今天在这里，我个人非常高兴，也非常欣慰。其实悠游卡已经改变了不止台北市民，甚至台湾民众的生活习惯，甚至对一些学生，悠游卡是学生证，也是消费卡，也是交通卡。对我个人来讲，悠游卡不只是交通卡、消费卡，而且是我零用金储存的地方。我太太给我的悠游卡，平常她帮我加持，我的零用金就从这里来的。所以今天在这里非常感谢历任的董事长，包括今天没有到场的郑多福董事长、欧敬德董事长、陈玉章董事长，还有我们历任的总经理，以及所有我们在悠游卡公司跟我们一起打拼，我们200多位的悠游卡公司的同仁。透过我们的努力，我们不仅让悠游卡变成一个非常方便的消费卡，更重要的，我觉得悠游卡改变了台北市民、台湾人民生活习惯、生活样态，这是我们最值得骄傲的一点。也在这里代表所有市民，表达由衷的感激、感谢跟肯定之意。谢谢大家，祝各位，谢谢。谢谢市长。